今天是2005年7月30号啊，藏文课是第50次。先复习，翻到111页。给波鲁西巴扎拉，普木桑摩西曰，南九巴忒囊度撇内，没亲包当，枪心包琴，忒菜塞穷血的，比娘都上所，从把塔吉，于32琴内，热将包上包，又洗洗给包抬了去了，米南给带扎那，帕崩了打，得每趟着人白度过。翻过来，帕崩了着人白瓦破给你，给别答应，爱明星你干了，谁热汤有热，你来话约不成，用让给怕诺尔给，有出嘎，切了雷巴西囊瓦推去，推登住，汉巴那包，卡康出西巴西给，玉树举巴嘎拉bom贝，塞从嘎玛，民主比一扎瓦，七命运吧，寄给难。好，下边咱们接着，今天呢，争取还是4页啊，完成任务咱们就。下边是翻过来是第10句，咱们来看一下啊。缺白虾擦瓦汤，缺白虾擦瓦汤，缺吧就是你了，这个本来缺就是你，它加一个吧就是名词化，然后后边为什么要加这个名词化这个吧呢？为了是后边加那个撒，说缺吧加上个撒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比这个，它就成了被比较者，它这个加给它名词化之后，吧后边加一个撒呀，实际上这是一个简化形式，它的本来形式是来，拉撒来就是除此之外，在这个就是也有这个就是跟谁比，就是来就是比他，除此之外就是其他的比他如何，你要缺来，这就是比或者在你之外，或者是比你如何，它有一个简便形式，就是什么呢？就是直接给它那个单词啊加上一个撒，也就代表这个来，就是比谁如何。它这个因为缺它没有那个词尾，没法直接加撒，所以呢给它加一个名词化，加个吧，然后再加个撒，这样就变成了这叫比较级，就是被比较的那个事物啊，后边要加来，它的来的一个简化形式就是直接给那个单词加个撒，如果它这个单词不能加撒，就给它加一个名词化，加个吧，加个娃呀，然后后边再加撒。这是记住，这是这个一种被比较的词的那个表现形式。
比你怎么样呢？后边形容词来了，瞎擦吧。瞎是肉，擦是疼。瞎擦直接读就是肉疼，什么意思呢？就是心疼你，喜欢你，疼爱你。这个词儿很形象。肉疼疼肉，就是你看下边意思疼爱，就是这实际上就是说我很心疼你，宝贝儿啊，心肝儿，就是这种意思，就是这个肉疼，就是肉就是相当于自己的肉，我跟疼自己的肉一样。这是一个形容词，比你什么呢？比你更这个需要人疼爱，更可爱，就是这。就是可爱什么，反正你就体会，就是肉疼，你直接就能自己想出来这个意思。后边啊，宁捏为罗马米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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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宁捏吧又是一个形容词，咱们看它这个本意，宁是心，捏哇是近，就是在附近呐，靠你比较近呐。心近实际上就是亲近，就是这个还是喜欢，就是比较感情上比较接近，这种心近嘛，就是它这就是亲近。实际上这个字典上呢还有说亲密、友爱、忠诚什么，反正就是你都能想出这些想出这些就这个意思来，心近。落不是两个意思，一个是学习，一个是教学，一个学一个教。落妈就是妈就是名词化了，落妈学习的人那就是学生，这就是这儿这个佛教里头就叫弟子。米用是来有，米用就是没有比你更这个疼爱和亲近的弟子了。这是米拉日巴上师对他说的话。却是被比较者，比他怎么样呢？比他疼爱，比他更亲近，的弟子呢没有了。就这样。好，咱们来读一下啊。却被瞎擦瓦堂，却被瞎擦瓦堂。却被瞎擦瓦堂，却被瞎擦瓦堂。宁捏为罗马米用，宁捏为罗马米用，宁捏为罗马米用，宁捏为罗马米用。好，下一句说以翁贼被普目，以翁贼被普目，以翁贼被普目，以翁贼被普目。意是心意识哈，就是意。翁又是来到心里，往心里来就是什么呢？就是可心可爱，这个合意中意，看上了，是这个你就是用这个藏文这个意思你来体会，就是他这要直接最核心自性就是可爱，以翁往心里来，上心儿啊！你看这个很多词儿，这个他这个意思你都可以体会到。宅呗是美丽的、漂亮的，普木是姑娘，是可爱的、美丽的姑娘。后边啾住给，啾是10，除是6， 16敌做主语加个句格，16个姑娘。16个姑娘干什么呢？看后边有这个动词啊，有动词有宾语。在被感借，在被感借，在被感借，在被感借。美丽的感是什么？叫庄严装饰品，就是那个戴的、挂的、穿的、戴的那个珠宝，什么璎珞这些东西，就是装饰品。这个如果用现代话说，就是装饰品。古代呢就叫庄严，庄严呢做名词就是指的它所戴的那些东西就叫庄严，要做动词呢就是戴这些东西，就叫庄严。首饰就是简单的，
美丽的首饰。戒，这个戒呢，很常用，咱们最常见的就是什么叫躺戒吧，就是带有什么，具有什么，具备什么，就是这个连同什么，附带什么，含有什么，就是带有是它的那个自性，就是一个主体它带有什么，就是附属的附加的什么东西。这个地方呢，就是带有这个美丽的首饰，带有美丽的装饰品，就是这姑娘们呢带有美丽的装饰品，所以它是带有、具备，连同、附带、含有，这个意思。它就是没用那个躺，一般它出现的时候都是躺戒吧。这个地方就是戒，就是带有这个美丽的首饰。后边啊，美多托，美多托，美多是花儿，托是拿着，最基本的意思是拿着举着什么这个，就是拿着花儿。好，咱们来看它整个意思，就是说这个可爱的美丽的16个姑娘是带着美丽的首饰拿着花儿，就这么个意思。比较简单。然后它这里头是这个语法现象呢，就是说这个形容词呢，它在前头的时候呢要带个阿 Q 不疑，你看在吧，带个阿 Q 不疑，这样的话就这个就是形容词大量的出现是什么呢？是在中心词之后，什么也不带，跟它并列，它中心词是为主，形容词是为副，跟在中心词的后边，这是藏语的一般形式。有时候呢，它会跟汉语一样，把形容词放在中心词前头，但是这时候呢，一定带一个阿 Q 不疑的，白烧的，就是这么两种形式。下边读一下：以翁在被普目就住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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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在被感戒，在被感戒，在被感戒。美多托，好，这一部分就是形容词最基本形式，一个是跟在中心词后边，一个是在前边呢要带 F 语，这两种基本形式还剩最后一句啊，咱们看这个语法现象都很好理解。均给速度酷瑞。均给速度酷瑞，均是所有一切大家普遍啊。给这是这个就是那个叫这个属格，大家的足是头顶，足就是头顶，度是一个方向动词。库儿吧，咱们见过是携带，或者是复合扛着背着，反正就是带着扛着背着。这句话什么意思呢？说携带或者说扛着背着，就扛着吧，扛到哪儿呢？扛到头顶上，复合到头顶上。复合到大家的头顶上，什么意思呢？后边是加一个撒，就是这个句子是原因，这就是说以它为工具，这是叫句格，以它为原因。说都带到头顶上，什么意思呢？就是大家对这个佛法呀，它这主语这个主要的东西没出现，大家对于佛法呀都往头顶上放，就是那个就是崇敬佛法，它这地方意思崇敬佛法，就是他以这个动作来代表大家都皈依佛了，大家都崇敬佛法，带到头顶上，你看他拿上经了往头顶上，这个一戴顶戴，这就是崇敬恭敬的意思。由于大家都恭敬佛法，然后呢，一杯你莫虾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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就是幸福。这个地杯幸福的你莫，幸福的太阳霞升起来了，
这是一个带有诗意的这个比喻性质的句子啊。咱们来读，这个语法现象很简单了，这个就是第一别你莫，就是形容词在中心词的前边的时候加个 article 大量的呀是在中心词后边，它作为一种复数成分，中心词先出现，形容词呢不重要，跟在后边，说明中心词，所以这个这就这么两种形容词的这个常见的形式。好，咱们读一下啊。军给速度酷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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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几杯你莫虾，一杯你莫香，几杯你莫虾，一杯你莫香。好，下边再学一种形式，前边是形容词做这个定语，就是来形容名词或名词性词组的。下边呢，形容词可以做状语，形容词可以做状语，修饰什么呢？修饰动词或者形容词。注意，咱们汉语里头的这个状语啊，都是修饰这个动词的，都是修饰谓语的。这个或形容词呢，咱们实际上这汉语里头也有，就是什么呢？形容词是做谓语的，就是什么说这个东西是红的，这个是红的，这个形容词实际上是谓语，所以呢，这个形容词可以修饰动词或者修饰形容词，就是可以修饰谓语，可以说。形容词做状语修饰动词，这是第一种现象啊。一般谓语中心词之前并加拉类助词，或用词根加拉类助词，就是什么呢？就是说形容词做状语的时候啊，它这个在中心词的前头就是加个拉，实际上就变成什么呢？就是中心词变成它，就是拉好像是一个向着谁嘛，这表示方向，就是中心词成了前边的那个样子。它或者是形容词直接了加拉，或者是用词根加拉，就是不要那个形容词尾加个拉。咱们来看一下具体例子啊。第一个说却信度雷巴尔云，却信度雷巴尔云，却信度雷巴尔云，却信度雷巴尔云。你非常十分，这个如果直接跳到最后就是听，就是说你要好好的听您，命令式你要好好的听，在这个听这个动词前头呢加了一个形容词雷巴，雷巴就是好好的，好的，善良的，这个优良的，上等的，给它加个拉类助词，就是加个拉，现在这就变成然了。加个然什么意思呢？就是以这种方式来做那个动作。以什么方式呢？以这个上等的、优良的、好好的、质量很高的听，就是这就相当于这个汉语里头的土也地，好好地听，就是形容动词做状语，形容动词，这是这个汉语里头很好理解的，经常出现的这种完全可以有对应的，你要信读也是这个意思，信读就是非常的认真的，很注意的，然后这是两个重复的这个来，你看那个信读的读也是一个拉丁，是吧？也是一个拉丁的变化形式，所以等于是两个其实都是地，好好的好好的听，他在这个重复的时候呢，大概在藏语里头啊，他强调的就是角度可能什么不同。比如说雷巴是强调这个质量，听的质量；信度呢，可是强调那个注意力、精神，要这个非常听，就是他可能强调的角度不一样。到汉语里头呢，他就不汉语这个就是比较笼统了，概括力比较强，他就不强，就没有那么说你要这个什么，就是程度上也要这个深入，是这个质量上也要这个横断面上也要这个照顾的宽，什么他不分那些这个性质，所以呢就一个好好听就行了。这是不是就是那个谛听？这还不是，
必听地听完全是个重复，这还不是，这是就是一般的话，就是这个而且这个还不是那个佛经里的，你看它是藏律，就是那个咸鱼经里的。咸鱼经不过有时候也会，不过不会，一般很少直接引佛的话。那进度跟雷个区别啊？进度怎么说？进度就是表示程度，很、非常、十分，表示深入的程度。深的程度。深的程度。雷个巴是表示质量，就是这个，就是说优良上等什么，这个就是质量比较高，这个意义不一样。读一下啊。却信度雷巴尔云，却信度雷尔云，却信度雷巴尔云，却信度雷尔云。其实这个语法现象也很好理解，因为跟汉语它就直接对应那个什么什么地，直接形容动词。好，下边一句，葱巴南比，葱巴南比，商人们，游商人们，句歌下边。除西北兴了，除西北兴了，除西北兴了，除西北兴了。除是船或者是脚两个意思，这就是船了。西巴是什么呢？就是散架坏了，他这是说破船，西就是解散了，这个解体了，散架了。垮台了，崩塌了，西吧。这个，你看这个就是什么呢？就是中心词在前边船，然后后边呢跟了一个形容词西吧，用动词做形容词，就是散了架的船，这就是那个形容词的一般形式。中心词后边跟描写中心词的一些附属的东西，散了架的船，它俩就是同位语，散了架的船，这本来这意思完了，但是呢，它连环句，散了架的船，然后又加了个的，散了架的船的兴木头，就是那个船板，兴是一个树一个木头，这就是木头了，就是船板。散了架的船的板儿，拉就是方向，后边雷巴尔局，雷巴尔局。局是抓住、拉住、扯住、抓住。然后呢，说商人们干什么的？抓住，抓住什么呢？往前边找拉，抓住那个散了架的船的船板。然后呢，抓住这个动词前头加个雷巴，就是死死的抓住，紧紧的抓住。因为呢，在大海里头，船一散架。那能抓住个船板，那就成救命。这个你否则的话，一会儿就沉底了。你人力气是很坚持不了多长时间。但是你有个船板呢，你就可以休息了，你就可以一直到饿不死之前还可以得救。这个可能就是那帮这个商人船散了之后，抓着船板就飘到那个楞加岛了，罗刹国了就。你看这个语法现象也很简单吧，我说了啊，咱们就读一遍就完了。葱巴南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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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除西北兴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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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雷法局，雷巴局，雷法局。雷巴局。你这个雷法好好的，你在具体句子里头呢，你就来具体的来体会它。他不是好好的抓住船板，他有那个时候都惊慌失措，这个要命的事儿，就是紧紧的、死死的抓住。要看他的实际情况。下边一句，年包桑瓦鞋娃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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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年包是什么呢？在字典上，它就是个形容词，是凶恶的。凶恶的，暴躁的，严厉的，反正就是很凶的那个意思。周老师讲的时候呢，说这个呢，它还有，你像有一些它就是字典上没收进去的意思哈，有这个现象。所以这个现在的那个，别看2大本汉藏大词典，
非常不够用，尤其是在佛教词汇方面非常不够用。所以他这个年包还有什么意思呢？山神野羊，这个地方啊，大概取山神的意思，取这个也不是指山神，就是神的意思，取神的意思。年包，这是年包这个词儿的意思。桑洼这个倒是很固定的，很这个确切的，就是秘密。桑洼就是秘密，名词就是秘密。要是动词呢，就是守密、保守秘密。动词就是保守秘密，就是或者把什么东西给密藏起来。动词就是严守秘密或者藏东西，名词就是秘密。这个桑洼就是就是我，如果要是把那个蛙变成就是咒，就是陀罗尼。桑洼就是咒语，陀罗尼就写个咒就行了。桑洼就是秘密，这个呀，大概是取的话的意思，不是有那个深口译的口不是嘛它这个可能是取话的意思，就是秘密语，就是这个咒语。邪吧就是叫做，或者是说为，叫做什么呢？叫做年包桑洼，就是叫神秘的，秘密的，下边译为叫玄秘神物，就是什么是玄秘神物呢？就是在西藏它有一个传说呀，就是西藏的佛法来西藏啊，最初第一次啊是从天上掉下来的佛经，好几本，这个呢就被称为叫玄秘神物，就是天降这个宝物，他第一次是这么传过来的。汉地说第一次传就是那个是汉什么地叶梦金人飞行，然后早晨问大臣说这是谁呀？大臣说这就是佛，然后从这儿他派人去取经。这就跟这个相当于汉地这个就是佛教的起源，它是从天上掉下来的，这叫玄秘神物，叫做玄秘神物。下边参薛内，参是名字的敬语，薛呢咱们前头见过是请求说话，请求或者是报告汇报，对着这个比较尊重的人呢，请求他做什么或者对他汇报什么。它还有一个意思就是起名的敬语，起名的这个起的敬语，它这个本身就是个敬语，就是对尊敬的人用，请求他干什么或者是汇报向他说什么，就是起名等于这两个词儿，就是都是名也是敬语，起也是敬语，起名叫做玄秘人物。起了名之后干什么呢？给别掐锅儿，国王做主语，由国王干什么呢？掐是手的敬语，锅儿就是转圈，锅儿就是这个动词，就是转圈，叫这个转圈环绕，扭转，巡行，反正就是你就都是就是从这个叫自性就是转圈，从转圈上呢，你去这个根据具体情况去开展。说转圈加一个手的敬语，这个手的敬语就失去手的意思了，就是等于加上它就成了敬语，就那意思，就是成了敬语。这样呢，说尊敬的转圈是什么呢？就是咱们不是见了佛都要绕佛又绕三匝吗？他这个玄秘神物啊掉下来之后，佛法放在那儿，大家呢都围着他这个要是最简单的解释就是都围着又绕就转圈，这就是下边分的叫什么呢？叫行礼，盛大行礼，就是这个就是举行仪式来恭敬他吧。咕滴嗲切切，咕咱们前头课学过，就是叫供养，恭敬侍奉。因咕日那个婆罗门说，
咱们供养国王吧，是吧？就是宁姑日，这儿呢就是姑日，姑日就是宁也是这个供养，是这个姑日也是供养，姑日低还是供养，就是恭敬侍奉，供养。这个他这个供养包括财物供养，包括那个侍奉，这个好像他呢还这个更强调侍奉，就是逢侍，就是到那儿去伺候他，照顾他，强调这方面。这个姑日，那个宁姑日呢，可能就是两个都有了，这个强调这个字典上就是恭敬侍奉，强调侍奉方面。姑日低，然后呢俩气儿且就是国王举行了举行了这个就是绕圈跟供养，然后后边俩切是大，俩是广，这两个合起来就是广大。在这个地方呢就不能当广大讲，就是它是形容前边这个供养跟巡行的，就是盛大，规模盛大的，它这意的什么，就是盛大，你来这个体会它的意思。举行了大规模的供养仪式、巡行仪式，且就是做，国王做了，然后大规模的这个，或者这如果要是用形容词加上那个然，不是就变成土野地，就是大规模的做巡行和供养，是吧？就变成那个大规模地做。所以前头我一开始解释那个语法的时候，我说也可以说动词呢做成这个样子都可以。你比如说前头那个也可以说听雷班云，你也可以说听成质量很高的，对它这个意思呢它可以说通的。好，这句就完了，咱们读一下啊。年包桑瓦鞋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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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参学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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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给别掐锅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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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咕滴俩气儿切，咕滴俩气儿切，咕滴俩气儿切，咕滴俩气儿切。好，再看一句，下边这句咱们就熟悉了。拉拉你，拉拉你就是有一些某一些，你看拉是在其中嘛，在一些的其中，在什么中间，拉拉你，这个就是有些人，有些人呢，拉那没吧养大巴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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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拉那没吧，拉是上，拿是在上，没吧在上边没有了，无上。养达巴是这个塔巴是清净的，养塔巴强调这个非常清净的，更清净的，这个这就是咱们就按藏语说啊，这是无上的、清净的，清净的还有正确的、真实的、实际的、如实的，这个塔巴一个是清净，一个是正确，就是真实的，如实的。这儿可能主要还是指这个正确的。左背强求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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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左背是圆满的，都齐备了的，都什么也不缺啊，圆满的就记圆满就行了。强求，强求是这个觉悟啊，智慧，这是无上正等正觉了，这是藏文里头就这样来译这个无上正等正觉。强求它的这个藏文的含义是什么呢？就是非常熟练，非常熟练。强也是这个非常熟练，强求就是非常熟练，就是你就体会什么叫觉，什么叫智慧，就是非常熟练就叫智慧。所以你就知道这个佛智怎么修了，你就是老重复，因为我们凡夫对这个凡夫的执着二执啊也是非常熟练，我们这也叫这个叫
反复的智慧我们也是很高的，哎，我们那个熟练到能把这个没有的一个世界能够造的这么那个丰富多彩。佛的那个智慧呢，也是就是你要把这个佛的那个智慧、佛的那个思想、那个境界呢，你搞得非常熟练，所以就要天天上课，天天这个读，天天背，就是非常熟练就叫觉。想去读，然后 sem 记住 ，sem 记住 ，sem 是心 ，get 是生是两个意思了，是这个一个是由无到有的生出来，一个是有从小到大的生长起来。这个地方注意，它加了一个上加字撒，加了上加字撒就是使生，使动动词。有些人就让使自己的一个心生出来，哎，使自己的心生出来，使什么心生出来呢？使这样的一个心，就是无上正等正觉的，向着无上正等正觉的心。读是方向哈，向着无上正等正觉，就是说我要获得无上正等正觉的这样的一个心升起来了。就是在汉语里头就一叫发菩提心，发就是发生，就是原来没有，现在发出来，哎，发菩提心。在这个藏文里头，它就是生菩提心，就升起来菩提心，升起来向着无上正等正觉的心，哎，这个意思，词也熟悉，意思也好理解。它这个画横线的是养大班，养大班就是形容那个，实际上它不是形容那个圆满，养大班还是形容那个强求，还是形容那个觉，就是真实的觉，正确的觉，哎，他们这个拉那梅巴、养大巴、左拜这三个都是形容那个强求，哎。好，咱们来读一读啊。拉拉尼，拉那梅巴养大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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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左拜强求度三盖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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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咱们再来看下一句啊。空牛度阔儿穷，空牛度阔儿穷，他牛耳朵很快地阔儿转圈，阔儿是转圈，转圈就是扭转，返回来，囧出现也就是这个又看到了，他很快的转回来了，他很快的这个转，就是肯定是他那个先原来在这儿走出去了，然后那么一转圈呢，哎，又回来了，哎，又出现了，所以他很快的回来了。这个语法意义就是他这横线画多了，应该横线就画那个牛耳朵是吧？就是很快地，哎，表示时间短，很简单，读一遍。空牛耳朵阔儿囧，空牛耳朵阔儿穷，空牛耳朵阔儿穷，空牛耳朵阔儿穷，都可以。哎，你要是嘴来得及，你就穷；你要是懒一点，你就囧。哎，反正不送气比送气呢好发一点。下边一句长一点啊，是江丹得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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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世尊，这是世尊是主语啊。故大苏日，故大苏儿，故大苏日眼切，故大苏儿眼切，故是身体的境语，哎，举故变化身，哎，这是个身体的境语。大苏日是什么呢？是这上边叫这个胯骨，那个学名也叫髋骨，一个骨头的骨加长宽的髋骨，就是人这个大腿这个根儿这个髋骨和包括骨盆啊，这一大块，哎，胯骨。你那个举骨主要是那个变化身那个呀？啊，举骨，举是变化，举是那上面带沙不带沙好像，带沙是变化吗？哎，对，
变化深。这个就是胯骨眼切，眼是上，你看带牙字的呀就是上，那个把这个牙改成麻就是满，就是下，带麻的就是往下，带牙是俩口都朝上开，就是指上边，麻呢上边一横线往下开口，就是指下边，所以眼切就是这个以上，就是胯骨以上，髋骨以上。眼切就是要是这个满切呢，那就是以下，这个以下，要是这个眼跟满，要是眼满两个呢，那就是上下，就跟咱们汉语一样，说什么什么上下，10个上下，什么左右，就跟那个意思一样，这是两个相对的词儿。现在是眼切呢，就是胯骨以上，世尊呢身体胯骨以上，看怎么样呢？是Number Dande，先Number 是非常明显的显著的表露出来，明显的显著的。Dan 就是那个说法的说，还有一个就是显示，就是表演给你看，就是表示给你看。Dan 显著的显示胯骨以上，身体胯骨以上部分，世尊明显的显示了这个身体胯骨以上的部分。翻过来，塞给多，塞是金子，咱们知道了，迪是的，夺是颜色，金子的颜色就是金色。德比月，德不，他是看，仆是那个儿子，这就不是儿子的意思，这就是那个叫形容词尾，形容词尾有时候就用仆。德不是什么呢？就是像什么什么的，就跟那个形似的，像什么一样，如同什么一样，像什么什么的。德不就是像金色的，因为它后边又有一个阿 Q 故意，像金色的是什么？就是光，像金色的光，像金子的颜色一样的光。简单就是金色光了就完了。然后哈密囊瓦贼，哈密是什么呢？哈密是一个形容词，这个你这样记吧，神采奕奕。哈密就是神采奕奕，奕就是上边一个亦有亦无，那个当野字讲的那个亦，下边一个大，神采奕奕。然后其他的呢，你可以记，可以不记了啊。容光焕发，雄姿灿烂，威武赫然，是这个，就是什么呢？就是很精神啊，这个很盛大，很旺盛，很这个，你就神采奕奕，你去想去吧。哈密，你看哈密是火，这有火，这个都是这个，反正比较显赫吧，就是这意思。囊瓦就是显现出来，囊瓦就是这个啊，囊瓦一个是显现出来，还有一个什么呢？就是亮起来，放光，亮起来，是哈梅，就是神采奕奕的亮起来，就是非常精神的放光，就是那个放光放的非常这个精彩，就这个意思。在就是动词，就是做的敬语。好，整个句子就出来了。说世尊是主语，他做了一件事儿，做这个最后这个贼做了什么事儿呢？就是做了前边这个。首先呢，他让他身体胯骨以上部分呢明显的显现出来。停顿一下，显现出来之后呢，是放射，是非常精彩的放射出了金子一样颜色的光，就是这个身体放出金光来。这个故事我在藏文课上讲过没有？
没讲过，我在平常讲过吧？哎，就是那个国王生了一个女儿，丑的不得了，在藏文课上没讲吧？讲过哈。我大概过程再讲一下吧，因为后边还有那个他这个句子，你听过这个没有？啊，那就讲一下。国王生了一个女儿，非常丑，丑到什么程度呢？国王就命令不要这个消息不要告诉任何人，不要告诉别人说我生了一个女儿，他就当没有这个女儿一样，一直在深宫里头养着她。养大了之后呢，专门给她盖了一个院子，7重门，7重宫殿啊，好像是很富贵，实际上是什么呢？严禁她出去，就不让外人知道国王有这个女儿。到这个他该出嫁的时候，国王就叫来一个大臣说：“你给我去找一个人，这个人呢一定要是贵族，但是现在呢破落了，一无所有，就找这样一个年轻人来。”然后这个大臣呢，那很容易了，就他一查就找来了一个破落贵族的，就剩一个青年，是这个无依无靠，一无所有，哎，找来这么一个人。国王呢把他叫进去，就跟他说呀，这是连那个大臣都不知道怎么回事，说我有一个女儿啊，非常丑，我现在呀想把她嫁给你，如果你同意的话呢，我就让你立刻做我的大臣，荣华富贵是这个享用不尽。这个青年一听呢，那个说的话也很有意思，他说那个国王给我一条狗，我也要欣然接受啊，这国王的命令啊，说这个更何况是做女婿呢哈，我当然那个愿意了反正就是他的大概跟咱们想的意思不一样，他就意思就是说你赐给我一个什么，我也是很高兴的，就是大概那个意思。然后那个国王就让他们结婚，秘密结婚，结婚之后呢，就提拔他做大臣。然后这个大臣们在一块儿呢，经常搞聚会，聚会的时候呢，都要协同夫人赴会。这个大臣呢，从来不协同夫人。后来慢慢大家发现成规律之后，说一次也不带，你一次两次有特殊情况，一次也不带，这大臣们就私下议论，说他这个夫人会是个什么情况。他们最后议论之后得出2个结论，说无非2种可能，一个呢就是非常漂亮，就漂亮的呀让别人一见就嫉妒，所以呢他不带出来先惹麻烦。第二个呢可能就是非常丑，不过这种可能性不大，像他这么这个富贵的人怎么会娶一个非常丑的呢？说但是他为什么不带呢？这2种可能，说咱们呢想办法要搞清楚，怎么搞清楚呢？他们就商量了，有一次聚会啊，故意把这个人灌醉，灌醉之后呢，从他腰上把钥匙解下来，然后呢派了5个人一起去看，到他们家去看，然后这些人在这看着他，就是不让他回家。然后这5个人拿了钥匙，咚咚咚开了7重门哈，就进去了。进去之后一看呢，他的夫人呢非常的漂亮。他们一看立刻就惊叹不已，立刻扭头就跑啊，咚咚咚又把门都锁上，跑回去跟大家宣布说他的夫人呐，他简直天仙一般，太漂亮了啊。然后大家就假装没这回事，把钥匙又给他挂上。等着这个小伙子酒醒了呢，迷迷糊糊的这个晕晕乎往家里走，开门回去一看呢，一看他老婆，说你是谁啊？他老婆说我是你老婆啊。说你不是我老婆，说我老婆丑的不得了，说你这么漂亮怎么是我老婆呢？他说你走了之后啊，我就在这儿啊，就这个忏悔，就是因为佛陀当时在世，那个他就说我就忏悔，就说我造了什么恶业使自己生得这么丑哈。说这个佛陀呢，据说能够救一切人苦难，说我希望啊，佛陀能够这个就是救我的这个苦难哈。什么咱这说我长这么大连屋子都没出去过，也没见过这个什么外边什么样的，什么反正很苦。这个时候啊，佛陀就用神通啊，在他的屋里的地上就先出现了顶髻，就是那个叫深红色的这个顶髻啊，头发就露出来了。这个姑娘一看，她就认识是佛陀的顶髻，她就高兴的不得了，立刻恭敬礼拜，满这个心生欢喜，立刻她的头发呀就变成特别美丽的了。然后佛陀呢又继续往上升，她的脸部又出来，非常庄严。这个姑娘一看更高兴了啊，佛陀的面目出来了，放着金光，又非常高兴，又恭敬礼拜，这个姑娘的脸就变得非常美丽。然后佛陀又把胯骨以上的上半身都在地上升起来，显现出来，放着金光，
姑娘一看又特别高兴，然后她的上半身就变成了非常美丽，然后佛陀又全部都生出来，然后她的全身就变得非常美丽，然后佛给她说法，她就证了预流果，然后佛呢就走了。所以这个她的丈夫回去的时候呢，就是这个时候，然后这个丈夫回来之后一听，这个说真的啊，说当然真的了，说那个说啊，他就很高兴，很高兴，他就问他老婆说：“你现在最想干什么呀？”他说：“我就最想见我的父亲。”然后这个撒腿就跑了，跑到那国王这就说：“你的女儿想见你。”国王一听就：“你别喊，别喊，轻点，轻点，不能这么喊。”然后他就跟他说：“国王一听高兴得不得了，说立刻给我派这个叫马仪仗队啊，去这个把他接来，就把他接来了。一看，哎呦，他女儿这么漂亮。”然后那个国王那个时候都是很有善根了，也很有福报了，立刻就领上全家大臣是女儿去问佛这是怎么回事。立刻到佛那之后，佛就给他说呀，说这个小女孩啊，原来啊曾经多少劫之前，她是一个大富长者的这个女儿。这个大富长者呢供养了一个辟支佛，这个辟支佛呢生得又黑又瘦，跟干柴棍似的，就是非常丑啊，就是这个大富长者呢，他就认为这个人是个真修行人，他就不管他丑，他就供养他。有一天这个圣者呀要入涅槃了，他入涅槃啊，他为了让这家高兴，他当着他们家的面入涅槃，他就找到他说：“我今天要入涅槃了，你们供养这是最后一次供养。”供养完了之后呢，他就升入空中，表现这个什么东出西没，就是这个四大分离什么表演，还没有表现四大分离，先表演神通，就是在上边睡坐躺走，就是表演神通，就是为了告诉这个长者，你供养了一个圣者。这个长者一看就非常欢喜啊，非常高兴。这个小女孩呢，她这个因为这个圣者每天中午来他们家托钵哈，有时候这个长者呀就会让这个小女孩给她饭。这个小女孩给他饭之后啊，当着面他不说，他等着这个人走了之后啊，他就跟小朋友们说我们家供养了个辟支佛，那个丑的呀跟干柴棍似的，哎呀丑死了什么，他就老这么说。然后这实际上就是就是谤，不是，这属于谤那个辟支佛，属于谤圣者，这个罪恶很大的。然后这个小女孩那个时候人们都懂，这个人一表演，小女孩就知道他真的是圣者。小女孩立刻就心生忏悔哈。等她一落到地上，这个小女孩立刻就上前说呀，我不知道你是圣者，说以前呢我净说你长得丑，我忏悔。然后圣者说说没关系，我接受你的忏悔，然后就涅槃了。这个小女孩就因为她这个谤圣者的这个业，所以后边也可以说500世啊，反正就是说有很多世她都是什么状况的，生下来都是非常丑。但是呢，到一定的因缘成熟，就是因缘愈合的时候啊，他就会变漂亮，因为他忏悔了，他的业中断了，所以他500世老是出现这个。像这一世呢，那就是他应该证圣果了哈，所以呢，他就就是佛来给他凑这个因缘，佛给他说法，结果他不但转漂亮了，而且还证了圣果。他的福报很大，因为他供养辟支佛呀，他佛生在国王家，你看佛一解释，一切都很合理，要不人们就觉得你国王的女儿不愁嫁，怎么会出这么一个丑呢？他就是这种业组合很复杂，就是这么一个故事。这个故事很有启发，我很多事儿啊，在想的时候，就因为这个故事。就是明白这一个故事的话包含很多真理，因为它是佛时代的一个事实，它是符合所有的佛法的，所以讲一讲是咱们藏文课啊，也弘扬佛法，很有意义。好，咱们听了故事，咱们回来再把这个句子读一遍，这个句子也就明白了。Jomden degi，故大苏日眼切，故大苏日眼切，nun bar dande，塞给多的比
塞给多的比约，哈米能瓦在，哈米能瓦在。再一个，你看从这个故事就可以判断什么呢？就是说，人们修行啊，不管你怎么修行，最后目的要见佛。一见佛，这你这个你能见佛，说老实话，你这就该证那个圣果了。你这个修不到见佛的程度，恐怕是这个比较困难。哎，你像我们生在末法哈，你正果就很困难，这是肯定的。有教无修无证嘛，所以我们一切目的啊，就要往生净土，就要见佛。只要你见了佛，你看一见弥勒哈，立刻于无上道得不退转。你不管是听法，跟他下生成佛做弟子什么，反正你就一步一步这就不退转了，肯定就一步一步就正升道了，哎，就没问题了，就走上了阳光大道，就是。所以要这个见佛，老发愿见佛。你看一见佛，问题就解决了，不见佛不行。好，咱们这个是一个辟支佛，不见佛，实际上他是见佛见的都因缘都聚合了，就是在那个最后一世啊，他还没正果，就差一点了，所以他到那个无佛的世界，他还能善根发现，他还能接着修，他还能正果。那实际上他前头他已经见过佛了。下一句啊，是卡多南巴那错给，卡多南巴那错给，卡多南巴那错给，卡多南巴那错给。卡多还是颜色，你看咱们这立刻跟上边一对，上边冲着那多，看连着学了两个颜色，都跟这个驼有关系。卡多也是颜色，多也是颜色。南巴那错就是南巴就是形式形象样子，那错就是这个那是什么呀？鼻子，错是什么呀？聚合起来，就是各种样子的都聚合起来，就是各种各样。哎，这样也可以记一些单词意思，也可以记这个各种各样的，各种各样的。你要是在这个藏语里头，你就可以直接形容前头了。前边是中心词是颜色，各种各样的那就是各种各样的颜色。哎，它是把形容词放在后边的，这是补充说明。下边这个整个又带了一个的，各种各样颜色的，白马长眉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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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白马就是莲花了，长是树木树字儿，眉吧没有无数莲花，各种各样颜色的无数莲花，然后哈密夯啊，这是第二个词了，我没说读第二个词啊，夯读第三个词啊，憨菜是放光照耀，这是一个意思，菜放光照耀，这是一个意思。第二个意思鸣叫，就是动物啊叫唤，嘶叫鸣叫，动物的叫唤鸣叫，就记个鸣叫就行了，两个意思。这个地方就是放光，说无数各种各样颜色的这个莲花呢放着光，然后对这个放光这个动词呢后边加了一个然，它前边加了一个然，就是加了一个地，土也地。怎么放光呢？用了三个词儿。哈密咱们学过了，是叫神采奕奕的，那就是这个容光焕发的，这是形容人了。比如我形容这个放光的，那就是他怎么记的？叫金灿灿，就是你反正把它写得很精神就行了。就是他那个放光放的不是说忽明忽暗半死不活的，哎，不是那种，他是能量非常充沛，是这个铮的放光，哎，你反正你就是你想神采奕奕，你就根据那个去自己去这个扩展去，哎，去想去一个人这个脸上放着光，神采奕奕，那莲花放光也是放的金灿灿的，哎，然后呢，
第二个叫行埃，行埃是什么呢？极清晰的，清晰就是清清楚楚的行埃，极清晰的。它多数用在什么呢？用在声音上，就是口齿清楚，声音嘹亮。一般说这个读书声，它就行埃，行埃就是朗朗读书声，反正这个形容词你就自己去用去，意思就是非常清晰，非常嘹亮。一般来形容声音，这个地方呢，用它形容光，就是说这光放的呀，清晰明亮，它一个亮闪闪，放的不是模模糊糊，非常清晰。你来了体会它的意思。第三个是汉奈，汉奈是什么意思呢？汉奈是闪烁、闪耀，就是放的这个闪闪烁烁，就是这个闪闪烁不是说看不清，是那个也是很精神的，蹭蹭蹭也是那样闪闪烁烁，闪烁闪耀，它就叫明晃晃。所以这个呀，你就是体会它那个基本含义。所以这个翻译，你就可见这个译诗的重要。就是说，有很多词实际上是不可翻的，你体会，你看了原文能够体会到那个意思，但是你怎么翻是很困难的。所以译诗啊非常重要，你理解到什么程度哈，这个对这个译文影响非常大。咱们呢学藏语说，其实呢不用费大劲儿，就一个秘诀，怎么办呢？就是多读。那个抢救不是非常熟练，就是智慧吗？藏文也是，你就多读，多读，慢慢啊，他那个心里头就体会越来越准确。这个作为咱们一个工具啊，如果大家要是说准备下半生就用这个藏语的话，那就不成问题。你天天跟藏语滚，天天滚，那个你不熟也就熟了，所以这个语言呐，它不是一个这个不用太多加考虑，就是平常就作为一个附属功课，经常读一读就没问题。好，你看他这是意思呢明白了，然后这个语法意义就是给动词形容的时候呢，要加一个喇，加个喇君，就是做土野地来讲什么什么地来动作。好了，咱们来读一遍啊。卡多南巴那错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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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白马长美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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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美哈美行埃哈美汉奈菜，哈内菜，连起来，哈美行埃汉奈菜。哈美哈美哈内菜。你看，就是你多读熟练了就不费劲儿了，就不熟练，你像那个咱们说咱们学汉语也没费过劲儿啊，从小滴哩吧啦滴哩吧啦，长大了自然就会了。为什么？就是因为重复次数过多，自然就熟练了。好，咱们再看一个语法，形容词做状语，它不但可以修饰动词，还可以修饰形容词。修饰形容词的时候呢，放在中心语之后，放在它要修饰的那个形容词之后，中心语用形容词词根，就是说它被修饰的那个形容词啊，不用形容词尾，光用词根，然后它做中心词，后边再跟个形容词，这个用形容词，它们关系就清楚了。这个形容词是形容前边那个形容词的。说为什么要形容形容词呢？一般这个形容词它是谓语，所以它等于这个后边这个形容词啊，是个形容词的形式，实际上它还是那个状语的作用。咱们来看具体的例子啊。却罗养寻，却罗养寻，却罗养寻，却罗养寻。你年，这个地方不是指年月日的年了，就是年龄的年。你年龄又年轻，这为什么要用又呢？后边还有其他的事情，比如说你又年轻，你又如何如何，所以呢用个养。说你呢年龄又小，你年纪又轻，寻就是这个年轻了。然后宁玉堂，宁玉堂，后边这个是日跟玉，日玉，
哎，直接去声宁日，宁日，哎，日语日，哎，这个京剧道白里头可能有这个发音，咱们汉语里头这个有这种也有类似的啊。宁是心，日是骨头，骨头心是什么来着？哎，毅力，坚强意志，毅力，哎，陈毅的毅力，骨头心嘛，坚强心，哎，对这个唐和台巴养，台巴养，台巴是信仰，学过哈，台巴，动词就是台巴，名词就是台巴，哎，台巴养就是信仰。说毅力和信仰又，你看也养。前面说你又年轻，毅力和信仰又怎么着呢？又切日几读，切是大，热是非常十分上等啊，最好的哎形容词。这个用这个切呢，切是本来要是形容词叫亲包是吧？不要形容词尾，光要词根，就是切，就是个大，这就叫中心词。后边跟的这个形容词呢，就来形容它俩组成一个中心词，一个形容词的这个词组。说大，然后热是非常大，哎，上等的大，大的大，哎，就是说非常大，就是那没法说了。然后说你又年轻，毅力和信仰又大又坚定，所以这时候你就不能一大了。这个你看他这译了一个什么呢？又很有恒心和虔诚的信仰。这个他把这个大呀，你看译成信仰，译成虔诚，这个毅力呢译成很有恒心，译成很有。所以呢，译的时候你来灵活掌握，就是表示这个毅力也好，是信仰也坚定，就表示这个意思。既不定指代词，就是说你是一个又年轻、信仰又虔诚，是这个毅力又坚定的那么一个人，哎，就这个意思。读就是哎，你是这样的一个人。译的时候不见得要这样，你是这样的一个人啊，都译出来，就是直接就是做成判断了，就是你年纪又轻又很有恒心和虔诚的信仰。他这个语法意义就是说，形容词可以形容形容词，哎，形容词形容形容词的时候，被形容的形容词中心词光要字根，后边要形容词，哎，组成一个词组。好，咱们来读一下啊。却罗养寻，宁玉堂台巴养，切热几读，好，再看一句啊。感缺囊了，大海的里面，在大海的里面。给那巴那错约得，给咱们是反正学过魔鬼，哎，魔鬼啊，前边那个谁单氏太子说大海里头魔障很多，我自己能不能回来还不一定，哎，对，给就是魔鬼。魔鬼它引申出来什么呢？就是魔障、障碍、困难，哎，就是抽象出来。你要具体说，就是指魔鬼；如果要是抽象，就是指困难、障碍、魔障，反正就是这一类的吧。哎，灾难，哎，他这就用了个灾难。他这用灾难啊，可能跟周老师他们不信佛有关系。他可能觉得哪有魔鬼这个事儿啊，就是指灾难吧，可能他就偏向于世间理解。对，实际上就是魔障。哎，实际上障都是魔来的，你没有魔，它怎么会有障呢？都是有情造成的，世界上就是有情嘛，没有这个客观障碍。哎，
然后那巴那错刚学过各种各样的这个魔障，约的有，大海里头有各种各样的魔障。因为我们在陆地上生存，所以对大海不熟悉，那地方魔障更那个。现在不是还有这个叫什么魔鬼三角啊，什么黑三角啊，是怎么的？后边啊，俺七日东哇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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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俺是早先，以前，七日是晚，后来。这两个字合起来就是早晚先后。东哇是一个动词，是走去，走去就是带有这个出发的意思，从这儿走，从这儿去哪儿，出发上哪儿，就是很简单，走去。说先后出发的这个东哇这个地方呢就变成名词了，就是先后出发的人，他省略了。先后往大海里头啊出发去大海里的人呢，热不都样忙呢，热不样忙呢，热不都样忙呢，热不样忙呢，是热不都就是非常，阳是就是又啊更啊多，那就是如果虽然啊，拿是虽然的意思，就是带有假设口气，但是它这不是假设口气，就是说虽然去的人很多。七日库尔瓦尼，七日库尔瓦尼，这个七日呢，又有这个回来的意思，返回，就是七日有这个后，它不是有这个说后晚，还有往回返的意思，往回返可以从这后里头发展出来，后就是往后，就是倒着走，就是往后走。你比如说我出发往前走，结果七日说是后边又回来了又，它有这个意思。七日或者吧，或者是转圈转回来，往后转就是回来的人，就是达到目的之后回来的人。牛热包，牛热包，牛就是少，热就是这是放在后边了，非常少。包是词尾，包是词尾，所以就读包不读窝，因为它是句尾，不是那个词尾。你看牛的热不就放在后边形容，这个呢是牛，本来牛哇呀什么它有词尾的，但这地方形容词不要词尾，光要词根，后边热形容它，这就成了一个中心词一个形容词组成一个词组。你看那个前边有一个热不呢，它在前头就是热不忙，这时候就要加拉丁，就是说这种啊，你可以放在前边形容，也可以放在后边形容，热不忙就成了非常地多，就成了那个土野地，非常地多。后边这个就是少，就是非常少，就成了形容词，非常的少，所以这是两种语法现象啊。好，意义也很明白，咱们就直接来这个读啊。嗲缺囊呢，嗲缺囊呢，给南巴那错约的，给南巴那错约的，俺七日东哇你，俺七日东哇你，热不都样忙呢，热不都样忙呢，七日扩哇你牛热不，七日扩哇你牛热不，错，咱们是1小时20分了，那咱们休息一下。